在北美，很多科技公司的首席执行官是印度裔，而其他不是科技公司的首席执行官是白人。白人的英语呢，是用高加索那词 Caucasian，Caucasian 就是白人的意思。这个说是其他不是科技公司的首席执行官是白人，比如说。布莱恩·尼克尔，Brian R. Nicole 是一位美国商人，他即将上任星巴克。星巴克是美国，就是每个城市、每个角落都有的那个咖啡店啊，他们那个咖啡店比较不错。就是他是即将上任星巴克首席执行官，也就是说，他将于2024年9月9日接替那原先的那位，这个星巴克的负责人接任该职务。这星巴克啊，这个特别火，他们好像离不开这美国人啊。就是很多人都到那儿去买这个咖啡，加拿大也有，但是加拿大呢有 Tim Horton，Tim Horton 呢非常的 popular。这个他这说了，在此前曾担任这个奇波雷墨西哥烧烤董事长兼首席执行官，他任职到什么时候？到8月31号。他是50岁呀，他很年轻，74年出生。然后他是美国籍，然后教育背景呢有4个大学。他好像住在圣迭戈，圣迭戈在哪儿呢？圣迭戈在加州的最南边。他要到西雅图去上班，因为这个叫嘛呢？叫这个星巴克的总部，在西雅图。西雅图在北边啊，在靠近和那个加拿大接壤的那一个城市，西雅图，那是高科技的公司，听说他是每天要坐那直升飞机去上班的。但是时间长了，是不是还那样？咱不太清楚。